只与命运相伴，新的篇章与你开启，在同个世界，同一片天空下相遇。我给你们准备了点啤酒。这流星雨从哪边来？不知道。哇，哎，我刚看到了。哇，哈哈哈！我没看到。哇，哈哈哈！我看到了。多那么多呀，这是不是要许愿啊？许愿许愿。你许的什么愿啊？告诉你，说出来就不灵了。我希望我们四个可以永远在一起。我希望我们永远不分开。够肉麻的。好了好了，哎，对了，我们的酒，走，快，庆祝此刻。张的，低头，为我们不朽的青春，干上一杯！干杯！青春不朽，青春永在。酒，为我们的青春再干一杯。不，一定要再干一杯。到女生宿舍楼下了，我不方便上去，小酒就交给你了。照顾好啊。别走呀，这。喝一杯，照顾好。行了，既然大家都知道了，就别多说什么了。我安排一下各自的任务，小九、一同，你们去广播室通知同学们撤离图书馆。好。严杰，咱们俩去蓝翔警报。好。走吧。消息，图书馆因不明原因着火，请大家有序撤离。
小九，快醒醒。你是谁？我是小九。那我又是谁？我好想你，我好想你，总是在梦中遇见你。我好想你，我好想你，你这般的人让我的心为之颤动。我还在爱着你，实在放不下的代爱，不要感到孤独，我还在某个角落想着你，我仍然爱着你，书写下的记忆浮存在漫画里，希望会